大家好，我是柯大夫。大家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儿童肺炎支原体肺炎它的咳嗽非常的剧烈，而且是干咳的，甚至痉挛样的，甚至呢出现支气管哮喘等这些肺类的并发症？关键的呢是跟这个病原菌身上具有独特的毒素是有关系的。它含有卡毒素，也称为社区获得性呼吸窘迫的卡毒素。这个毒素的设法有助于这个肺炎支原体吸附在呼吸道黏膜上面，能够产生气道的炎症，及其让气道的功能受损。这个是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过氧化氢的产物的释放。那过氧化氢的这个产物的释放容易导致了呼吸道细胞受损，这两个因素是导致了儿童肺炎支原体肺炎的咳嗽，它是剧烈的干咳、刺激性的干咳，甚至痉挛样的咳嗽，有时候可以表现为这个百日咳样的咳嗽。所以说有时候卡毒素也称为类百日咳毒素，所以说它的咳嗽的特点具有这样的一个特征性。所以说有些家长说为什么这个这么咳，其实它就是主要有这个病原体的产生的这两种物质决定的。病毒感染和细菌感染都不会产生这两类的毒素，这些毒素的释放最终导致了呼吸道的炎症、肺部的炎症及其气道的损伤，呼吸道黏膜的完整性破坏，就会导致孩子咳嗽非常的剧烈。那最近时间孩子又出现刺激性的干咳，非常的剧烈，那往往可能就是这个肺炎支原体肺炎的可能性是非常大的。我是柯大夫，每天一个健康小知识，每天进步一点点，欢迎点赞、转发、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一键三连，谢谢。